主料西瓜500克，辅料柠檬大个，蜂蜜10克。制作时间10分钟内，把西瓜肉去籽挖出来，放入搅拌机搅拌10秒钟，倒入水杯，挤入柠檬汁，放入蜂蜜，搅拌均匀即可。烹饪技巧，蜂蜜的量根据自己需要倒，随做随吃，时间长了要放冰箱保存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